要采腹式呼吸法，首先放松你的肩膀，将手放在胸骨下缘跟肚脐之间，鼻子慢慢的吸气，吸气的同时，将腹部慢慢的鼓出。那你的吸气吸到最饱的时候呢，再憋住气约3秒钟。这个时候再嘟起你的双唇，缓慢的将气慢慢的吐出来。那你吸饱之后呢，闭住气约3秒钟，可以使你的气体达到支气管末梢的肺泡，以利气体的交换哦。这是不是有一点像在参加合唱团一样，老师会教的呢？